电梯里的这个镜子越来越脏。今天买菜的时候突然刷到了鸡脚，然后就找了一个卤鸡爪的教程，想试一试看自己能不能卤成功。这是下雨呢，还是倒水呢？这天跟漏了似的，我还是关着窗户呢。打开窗户，哇塞！哇！不行，开不了。你看，就这一下。这个周末就是狂风暴雨的2天，所以我就煮了2包泡面，再配点水果。但是不得不说，这种外面在刮风下雨，但是我可以躲在自己的小房子里面，还是让人觉得很安心。朋友们，我要带花卷去打疫苗了。原本今天一起来一直在下大雨，我想说要不算了吧，下次再去。但是他这个疫苗已经拖了一段时间了，所以我看现在雨小了，准备现在带他去打疫苗。花人也是真。咱们难下。这个脚。14斤。14斤。这玩意儿当时是14斤。
打完啦。今天运气比较好的一点是，我出门的时候只下一点小小的雨了，等我到了之后就停雨了，然后一直到我回来，现在雨都是已经停了，就没有怎么淋到雨，就挺好的。这个周末又是非常躺平摆烂的结束了，然后今天的舞蹈课也没有去，就是因为下大雨。舞蹈课的那个时间是雨下的最大的时候，所以这周的 vlog 差不多到这儿也结束啦，我们下周再见吧，拜拜。3点多就出门了，然后黑着天开得很远。